犯案，翡翠台精彩节目已暂时播映完毕，请在稍后六点继续收睇。早晨，翡翠台将会在稍后六点开始播放，请细心欣赏。专利制度是保护创新和鼓励科研的重要法律后盾，在2019年推出的原授专利制度下，可以在香港直接递交标准专利的申请。有价值的技术发明需要更完善的法律保护。原授专利制度为研发产业提供一个理想的专利保护环境，有效推动香港创新科技的发展。详情请浏览网址 ipd.gov.hk。同香港一海之隔的澳门，除了旅游名胜之外，游合中葡特色的澳门菜亦是澳门另一张闪亮的名片。到底澳门怎样用美食在大湾区甚至全世界令澳门打响名堂？澳门之味，星期六晚六点，翡翠台。医生，我好少出街，唔使打新冠疫苗啦。疫情升温，变种病毒传染力更强。当有新一波疫情，长者是最高危噶。我食紧好多药，唔想打字。科学数据显示，新冠疫苗对预防重症同死亡非常有效。长者只要身体情况稳定，就可以放心接种。我唔知道去边度打。而家好多地方都可以接种疫苗，仲有到户打针添。唔好再等，亲友要尽快安排长者打齐针啊！早晨，今天是1月3日星期二，欢迎收看香港早晨。先同大家睇下天气预测，是大致多云，朝早有一两阵微雨，天气清凉，日间短暂时间有阳光和干燥，最高气温大约20度，吹和缓的北至东北风，离岸风势间中清劲。展望未来几日，部分时间有阳光。跟住睇下今朝的新闻重点。